李佩金看到大家现在都在路跑，一定是非常的羡慕。台湾人疯路跑啊，现在连跨年夜都要跑。31号在南投就有一场星光跨年的路跑。不过呢，更多人超期待的应该是明年1月初要举办的 Kitty 路跑吧。这个之前开放报名90分钟就抢光了12000个名额。这是 Hello Kitty 的。穿着可爱蓬蓬裙和人一样高的 Kitty 猫现身台北，提前为明年 Kitty Run 造势。超级 Kitty 迷的艺人莎莎也全套 Kitty 配备出席。对啊，在头上还加了一个蝴蝶结，然后里面又怕那天会有一点点冷，所以在里面加了一个衬衫，然后还有这一次路跑大家都有这个小包包。很多人跟莎莎一样不喜欢跑步，但为了 Kitty 就是要来跑一回，尤其是全球首创 Kitty Run， 因此特制 APP 内建讯息功能，甚至路线地图超卡哇伊。为了贯彻 Kitty 的可爱风，就连路跑都要装可爱，主办单位特别准备了这样子的可爱举牌，让你边跑边拍照。看看各式各样的小举牌，号召12000名 Kitty 跑者把最可爱的造型拍照留念。除了可爱的路跑扮成恐怖僵尸或者夜光造型，各式各样的特殊路跑在台湾潮流行，就连2003年12月最后一个礼拜都要路跑度过。其实28号台中台南，29号换云林，31号晚上则在南投边路跑边跨年。不过冬天路跑气温低，激烈运动容易造成肌腱拉伤断裂，受伤几率比夏天2到3倍。现在天气比较冷，所以肌肉基本上会比较紧，肌肉要拉开10分钟到15分钟也是必要的。专家建议，有气喘或过敏病史的人，运动时佩戴面巾或口罩等身体暖和后再取下，避免受冷空气刺激而病发，结果跑完没有比较健康还生病，得不偿失。记者曾敬勋、陆怡台北采访报道。